接下来要介绍是谁呢？来自新加坡的朋友，哎，真的是新加坡来的，哎，真的可能是为了他来的，远来的是客哈。新加坡呢，肯定没有我们这么华丽的烟火秀，或者是这么棒的灯会啊，嗯，哦，所以我们一起热烈的掌声啊！他这首歌很好听，嗯《现实的遗忘》。好，我们一起来欢迎潘嘉丽，来，掌声给潘嘉丽 Kelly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敲诈像你的肩膀，对着你的那个方向大声讲早安，往事像影片往后飞，转了多少圈半不返，现在苏醒还不晚，也只能这样了。我想的冬天，聊天等天亮，头发和永远原来都可以剪短，我也知道我可以生宽，就算日子挑天天酸，但是我会很勇敢，会比你想的更勇敢。
谢，好听好听好听，好浪漫，欢迎，谢谢我们新加坡实力小天后潘嘉丽。